来，老板，你这个臭豆腐怎么卖的？我这个是，哎呦，你拍一下用手拿它干嘛？没事没事，这版我要了。你这个是豆腐乳，不是没事臭豆，腐。我臭豆腐乳是吧？多少钱？豆腐乳不是我臭豆腐乳，豆腐乳，说错了说错了。它一点豆都不臭。腐嗯，多少钱？这个是25块钱，跟我有什么口味的呢？有香辣味和麻辣味的。跟我搞麻辣味的吧。好，麻辣口味的啊，能吃多辣？我们有。中辣。哦，你吃过？我之前吃过，这个味道挺好的。哦，好。你都吃过，你还知道叫它臭豆腐？这个是豆腐乳啊，说错了霉豆腐，说错了。霉豆腐啊。麻辣口味的是吧？麻辣口味的，中辣。好，可以。之前在这里吃过，味道吃过啊味道挺好的。你挺喜欢吃是不是？是啊，好，那就给你做一个中。所以说过来这里尝一下吧。马上要过年了，要不要多买一点呢？100的话不够。过几天再过来多买一点吧。过几天。现在过年了，别人都是3板4板一起去买。我觉得你这个味道真的挺好的。是啊，这个我们也是现在到过年了，别人都是3板4板一起去买的。这个下饭挺好的。对呀，下饭。软软的、糯糯的啊。而且又营养又健康。是啊。来，中辣的话，飘了点小雨。中辣就可以了。好。中辣放3勺辣椒。你看一下中辣能不能接受？要不要再加辣椒？不能加了，中辣差不多了啊。好，麻辣是不是？麻辣，好，麻辣加花椒啊。自己吃。家里人一起吃啊。那你家里人多的话，你可以多买几罐啊。多买几罐，过2天买也是一样的吗？先吃了再说。过2天买的话，它这个回去还不能吃的，还要等。这个要放多久呢？还要等15到20天，个把月。等这么久啊？现在在降温，温度不够，它需要多放一段时间的。那你等一下给我多搞2罐。多搞2罐。多搞2罐啊。分开装还是一起装？分开装。分开装是不是？好。分开装。这个要放15天到20天了。你上次吃的也是这样子的吧？是这样子的，不过蛮久没吃了。蛮久没吃了是吧？对的，分开装是吧？好，因为到过年了，每个人都是好几板的买的。哦，等一下给我买3板吧。这还挺有食欲的。是啊，到时候配米饭稀粥，都挺好的啊。对呀，我们这边都是从小吃到大的。而且呢，它又没有添加剂、防腐剂，没有科技与狠活那些啊，很健康、很营养的，氨基酸啊、钙质啊、蛋白质、维生素都有啊。所以说我才到你这里来买的吧。那别人那里也是这样子做的呀，我们死手做这个的好多的。确实挺多的。对呀，别人那里也是一样的做法。但是我觉得我们这个比菜场的还是要实惠一点啊。是啊。比菜场的实惠一点，看上去要干净一点。看着就挺有食欲的。对呀，现拌的嘛，按照你的口味拌的。菜场那些是做好的啊。是啊。等一下再跟我搞2罐。好。你怎么不要装在一起？装在一起也是。分开装也是要分开装。到时候要送人的。送人。好。好，放一个皮塞子放里面啊。好，再给你装2罐啊。谢谢啊。你先放这一边。好。